我特别喜欢说一些撂的狠话，对吧？我今天把狠话撂这儿。妈逼，我连死都不怕，我怕你共产党吗？我号召所有的中国的有良知的朋友们啊，我们做一个视频，吓尿共产党，吓尿共产党的警察和五毛。我们把手捂到那个，戴上面具啊，一定要戴上面具。完事之后，那个千万国内的朋友们不要露脸。完事之后，那个把那个捂上嘴。或者戴着口罩，这样就变音。我听说有一种就是他们能就是用软件变音的，他们能恢复。所以我们要去录这么一个小视频，完戴上面具，一定要戴上面具，完是捂上嘴。我们命都不要了，还怕你共产党吗？我操你妈！好像秋实不是这么说的，好像是，应该是这么说的吧。我们命都不要，他妈的还怕你共产党吗？大家录这么一段小视频啊，我一会儿再剪，可能很短，几秒钟。我们命都不要了，还怕你共产党吗？我们命都不要了，操你妈，还怕你共产党吗？一定要戴上面具啊！用这招挺秋实。他妈的吓尿五毛，吓尿共产党！我今天我刚刚直播完事儿之后，那个气氛特别好。那里本来还有五毛要刷屏骂人呢，结果我说大家都去录个视频，我说有没有敢说这句话的？我说打一哗哗哗哗打一就是使劲的刷屏，五毛吓得我告诉你不敢吱声了。这就是人民的一个力量。真的，大家在国内的朋友们录视频的时候，这录一个10分钟、15分钟，现在朋友圈15分钟就 OK 了。我们每一个人录这么短的一个小视频，但是大家一定要戴上面具，把自己包裹得严严的，露不露眼睛都无所谓，但是一定要捂住自己的嘴。这个就自然变声了，也别用变声器，变声器听说他妈逼他们的软件能回过来。就是这么捂住嘴，我们命都不要，还怕你共产党吗？拜拜，执行起来。第一个，我很钦佩他们，这8个人一定是忧国忧民的，一定是有一定见解的人。事实证明，他们也是对了的人。所以我这些人的话是应该保护的，应该赞扬的。我们学者来说，公共卫生专家来说，我希望跟他们对话，希望从他们身上能学到点东西。你们凭什么的话是预测的？当时我们的专家的话呢，那初期的话呢，他确实是很难观察到人和人的传染性。我打结果了。哦哟，拍下来。拍了，哎呦，买口罩的哦，我老天呐100-200。一个人都多少啊？买的10包吗？还是10？肯定是10包，10个。从王府井那条路一直右转到桃源桥那条路，你看看。哎呦，哎呦，死了！那么多人买。哇，起码3有100-200人啊！这就摆上去啊，这有卖啊，只不过时间问题哦。可以拉回来啊，这个挺有卖的。上海买口罩的场面呢，警察都来好几车，我操，维持秩序，我操。看看这队伍排的，一个人只能拿1张票。看嘛，那就是我们上新街旁边那个江山里那是全部已经封了，看嘛，那是我刚刚在拍的。江山里，绝对真实，绝对真实。
层层把关，出不去了。不背锅，你们这边帮人钱解决了个问题，今天就下不了地。跟你说嘛，这种头家社区的2生产楼12号，我联想社区，你要不给我谈那话，莫踩我肉。社区不管，我这个只能找改道。我跟你要说，社区跟我说的蛮清楚，要我把我妈妈的结果交了他拿了医院给排队会诊，说的协和的专家是要我妈妈住院，只是说没得床位给我妈妈，根本不是我们不愿意掏钱检查，是没得实质给我们检查。你要心里清不清楚？我一起的朋友昨天在7医院看病，千万不要信政府的报道，我手机里面就有别个揪到死的2个人。我昨天那样跟社区说，不要把我妈妈送到协和卡，说协和人多，老人从早上10点钟排了半夜2点钟才看完病啊！你得把好人都做成死人了，好不好？啊！你们心里清不清楚？老子跟他说，不要去免费的医院，你的妈个逼免不免费？不免费啊！大家听到啊？国家照样是收钱的啊！喊你的妈逼不收现金呐、要求支付宝、微信转账，你的妈年纪大你都可莫啊！我们听证的响应国家号召，实力在物的隔离，老子不的老娘，他们等死！看到没有，龙泉花园第一栋，一个从武汉读书的大学生回来，已经发病送到医院了。现在第一栋的是已经那一栋楼的人都不准下楼了，楼都封了。我们来看，妈妈，我和小颖他们今天小陈回，我把他接起来了，正准备出去。我走到门口，车子又被乱回来了。现在我们的车子都不准出去了，还不晓得哪阵准我们出去。哦，那个真的还不是传说，已经是来到身边了，好恐怖，好恐怖。下落时有个男的倒下了，1克，直接倒下了1克，不大。前面那有个女的。一整扭到上这个隔离，他们愿意搞。这你妈的，不声不响的啊，就把你妈病人了。都送到你妈党校来了，全部隔离起来了，看到吗？来，看到吗？这上面都聚满了人了。哎你妈的，我们小区起码要有知情权嘛，给搞。胡你妈你的晚上哪能发现你？都从你妈这个门口，你和了从我们小区里面直接走过来的，你看几何人？可以的，好吧？你一定要找街道，你发信息我给你转到街道都可以，好不好？这里嘛，危重病人了，你妈，哎个狗的，老子们连起码的知情权都不知道个狗，这里妈的所有的小区人都蒙到鼓里头，你妈半夜转运，这半夜转运呢，这个狗饿不饿死人了这。没看见，他没看见，怎么看？他没看见那个信儿。现在我没到你们口去，楼上也不能走。我跟你们讲，我马上跟你们火车站反映，这还有的是垃圾湾，你们继续转开。你们就是想开关岛还是想传染病？你们没看电视没看新闻媒体啊？我们又不是外地回来的，我们是本村的。你是哪本村的？你跟我说清楚。
哪本村的？是不能走，哪本村的？哪本村的？我不是外地的。你不是外地也不能走，你不能走，你不能走，你给我改远一点，你给我改远一点，你给我改远一点。你这么年轻，再这么大小孩，你还在走？我跟你讲清楚，你拿车的，你说清楚，拿车的，拿车的，你们自己车里走，你不来我们车里走，我们车里都没有人走。你们好庞大的队伍啊！说实话的很，你们这个小孩就是走过的，将来走过的花归来，走过的花朵。你这样无视法律法规，到谁家串门呐？你们家村里你们的亲戚朋友都是这样，不遵纪守法。拿这个人到哪里去的？你说清楚。哪屋的？哪个屋的？是哪个地方的？哪个屋里去？你去哪屋里去？我回去可以吧？你跟着我一起回去啦。我跟你都回去过他妈。那你干嘛问这么多？我怕你传染。我哪里会传染啊？我在家里待了那么久了都没传染。我跟你讲，你也不知道别人会传染你啊，每个人都不知道你会不会被传染，或你传染别人。知道。你这个女同志，你最不讲道理，我跟你讲。我哪是不讲道理啊？你就不能说你不传染人呐？哎，你现在这个隐形很长啊，我们都是在关心你的生命呐。你带这么多孩子，你国家也负担不起，你自己也负担不起啊。你一旦染上了，你的亲戚朋友都不敢什么事情跟你挨近。你看哪一个在走啊？我现场播的，现场播的，你把那是后事啊，我姐。我的妈呀，好多鸟呀！哇塞，怎么这么多黑鸟呀？哈，你看几个鸟哦！突然间不经意的鸟过来了，不要说话的。来，好，各位游客跟着我走啊，不要丢了啊，快点，后面人很多啊。来，我们现在看到的第一个景点呢，这个地方呢就是我们的卧室庙啊。这庙里面呢有4尊桌子佛啊，还有一个呢咱们的这个就是标啊。好，来到下一个景点，来，游客们往我这儿走，往我这儿看啊。这个呢叫做客厅，咱们叫客厅寨。这个客厅寨呢，一共有一个大的客厅，长约10米，宽约28米。然后呢，这个呢是我们客厅寨的标志性的生肖建筑物，它具有距今大概有1500多年的历史。然后呢，在我们这个地方呢，现在价值是5个亿啊！来，各位后面的游客，请往这边走。好了，现在我们前往下一个景点，跟上，不要走丢了啊！我不想待会儿数人啊！来到下一个景点。好了，哎呀，快点，行程马上就结束了啊！来，各位，这个呢是我们的行程景点中最漂亮的一个景点，游览价值较高。我的客人呢可以在这个地方自由的活动一下，给你们2分钟时间自由拍照。好了，活动完了吗？游客们，来上到下一个景点，赶快，快点！师傅在催了，来，客人到下一个景点。好了，这个景点呢是非常神秘的啊，距今呢已经有了4000年的历史。一般呢，我们的客人呢可在里面神秘的进行自己的一些行为和动作，我们就不真的深入给大家了解了。那么这个呢东西待会儿你们可以自由参观。好了，最后一个景点非常的兴奋哦，各位，最后一个景点是我们的一个客人可以买到有意义的旅游纪念品的一个祭典。来，这个景点有我们很多的旅游纪念品，有我们的熊猫、翡翠、名包，还有我们所有的大家都希望买回家的一个故事，一个真正有意义的一个物品。所以呢，可为游客来，你喜欢什么东西，我们不强制购物啊，绝不强制购物啊。来，游客，你要想买点什么？现在你买这些东西呢，是对自己做贡献，也是对我们的一种精神上的支持。哇，来，这位游客大气，好，非常感谢你对我们工作的支持。来，我们拍一个照啊。来，导游跟客人，我们是相亲相爱的，谢谢大家，欢迎下次再见。这个景区来，这个景区呢叫做床头山啊，大家可以简单的拍一下照啊。我们的山上还有小猴子啊。哎，这位帅哥，我们这是观景，禁止投食的啊。来，我们现在到的这个是阳台岭啊，阳台岭
阳台岭位于我国的东南部，属于我国的5大岭之首。然后由于地势险峻而闻名。现在给大家留5分钟时间拍照啊，注意不要把我刚洗的衣服给我扯掉了啊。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是我们国家首次开发的人工瀑布啊。这个瀑布呢，可以根据我们旅客的需求来调节它温度的大小。哎，帅哥，小心烫啊！来，现在我们到的这个呢，是我们景区的小吃一条街啊，所有的小吃是免费试吃的，跟着导游走，吃喝啥都有啊。哎，这位帅哥，我们吃是可以的，但是不能往兜里装饭。